赚钱就别怕麻烦，比去外面风里雨里送外卖好吧？叉神又开始唱多了。他说这几天血亏，照这个速度5月份就要破产了。今天亚马逊财报，我重仓亚马逊产业链，希望不要暴雷。他的重仓股亚马逊、ARM、ALAB、迈威尔科技，亚马逊未必会大涨，只要不跌就好。希望继续扩大资本支出，把产业链带起来。你别看叉神这几天好像是回调了，它回调是因为它前期涨得太多，他买了英特尔，英特尔那天不是发财报还是什么，涨了20%几，对吧？他还有重仓了迈威尔科技和 ARM 这种股，前阵子也是涨得飞起，就是这种斜率上去，这个斜率上去，一路往东北方向。但是我觉得叉神的风格，它就是太过于乐观激进，悲观的时候特别悲观，所以我觉得他选股和他的那个你们都可以参考一下，但是呢不构成投资建议。大起大落是的，就是前阵子我觉得涨得很多嘛，我觉得是不可持续的涨，这样涨肯定会回调，再好的股票它也要回调，再牛的板块再牛的概念它也要回调，也不能涨到月球去。它不是破产，它是在炫耀呢，它之前赚了很多，这2个月它的股票应该起码涨了30%。但是我要说但是了，但是它本金不够多。为什么本金不够多呢？就跟它的投资风格会有关联。我觉得你的本金不够多，你是不是太追涨杀跌，就是要不太激进，要不太悲观，导致有时候会损失一些。如果你长期投资，最重要的事情，投资 the first rule of investment， 对吧？搏击俱乐部的第一条规则是什么？投资的第一要义是什么？来，抽个同学回答我。投资我们首先要做到的是什么？The first rule of 挣钱。 No， 什么叫梭哈？投资第一要义是保护本金，保护你的本金。本金都是赚来的，什么意思？如何保护本金？这就非常复杂。回调到位了吗？可以买吗？我觉得可能没有到位，但是也可以买，定投是最好的。纳指多少点买入合适？你看嘛，老师讲过无数遍的问题，不要去 time the market， 就是不要去预测市场，市场无法预测。你也不要幻想自己是一个新手，然后就可以买在最低点，高抛低吸，你就买指数基金定投就完了。限购，你看还就是天天回答不一样的问题，我感觉这像客服。限购10块钱了，去香港能开卡买吗？有很多家公司都在销售。我跟你说，黄金是一种标的，对吧？黄金它是一个标的，但是呢，市面上销售黄金的基金，或者说以黄金作为仓位的理财产品是非常非常多的。你可以去这家不行换那家买就行了，限购就多买一点，开超市。是的，现在买黄金还不太合适吗？现在买黄金也要看你的仓位了。我前阵子高点把黄金卖掉了，我现在又开始慢慢买回来，然后如果说过阵子它涨上去了，我还会再卖掉。因为现在美联储这一次是100%不会降息了，那么下一次又可以赌它会不会降息。美联储换人了，为什么不降息？现在通胀这么高，怎么降息啊？你这话说的，你弱智小朋友。现在海峡都没有开，油价他妈的快到110了，那怎么降息啊？降息了不是又推高通胀，怎么降息呢？海峡不急着开，大家每天还是要用油的呀。你算了一下，美国油价还没中国高，不许再算了啊。如何学习理财知识？我要是给你看了我买的书，你要是不学习的话，你就是辜负我的心意。一天到晚这些书看上去很多本是吧？其实讲的都是一样的东西，提炼成一句话，中心思想就是一句话，中心思想，定投标普500。这几本书总结下来都是这样。一个是投资的常识，这个是财务自由笔记。我都看完了呀，这书很薄的。我跟你说，这些书啊，它第一个间距非常的大，页间距、页眉、页尾都大，然后它中间那个字啊，行距也很大，所以你看着厚厚一本，其实一会儿就看完了。
没事，中间还有这种图表啊什么的，你看其实没多少字。如果你这个字都看不完呢，你这真的你看赘婿算了。哎，金钱心理学都是那种印刷的非常的稀疏的那种书，很容易看完的。排版大师，共同基金倍胜法则。宝宝不要做我的鼠标。长盈投资，来，沃伦巴菲特、查理芒格不是他们写的，他们推荐的。再加上我，沃伦巴菲特、查理芒格、陈一发尔联袂推荐啊，这个分量非常的足了啊！希望你不要不识抬举。共同基金必胜法则这本应该是比较好读的，也是由那个股市三巨头沃伦巴菲特、约翰伯格以及陈一发尔的百万富翁导师内部特训教程。这百万富翁听上去有点不太有钱啊。联袂推荐，我觉得这本可以从这本开始看，然后从这本开始看这两本看完了，其实也差球不多了，真的。如果你实在是什么时间都没有啊，你真的是弱智，你就看这本吧。这本他妈的最薄，叫《投资的常识》，投资的常识薄的要死，里面的书还是彩色的，特别适合弱智小朋友。你看里面的字儿都是彩色的，你看看着都开心。字体又大，行距又大，排版天才呢，非常适合弱智小朋友。我跟你说，你知道投资的常识第一步是什么吗？是不是很好懂啊？弱智小朋友都能懂。第一步 Round One 存钱啊 ，OK， 也就是本金啊。念一下，第一章是存钱，一切从存钱开始。第二章是指数基金，这是我们嘴巴都说干了的，一天到晚标普500就是指数基金啊。第三章多元化投资，第4章避免出错，第5章简单至上，第6章应对艰难时期的永恒经验。超级简单的总结叫 KISS 投资法 ，KISS Keep it simple baby。你看那个玛嘎，我看书投资这辈子有了，你就不相信巴菲特还有那个乔治芒格、约翰芒格跟陈一发尔的联袂推荐？你存款有没有密码长啊？你告诉我啊！你说你是澳大利亚的，澳大利亚哪里的？你每说一句话都加深了我对玛嘎的刻板印象，真是的，宝宝胆都放不下了。你没买金融书籍看那个正柱，你老给我发你的照片，你是不是觉得自己很帅啊 ？No。You are not。其次，你不要给我发你的自选股，什么在那儿发了一大通自选股截图，哇，自选股全部长得红的，那个自选股跟你有什么关系吗？啊，你买了吗？你赚到了吗？平等的伤害每一个小朋友。宝宝，我最喜欢欺负小猫，然后小猫发出的声音，喵喵喵喵喵，去吧。哎，黄金跌是因为我觉得就是因为不降息了嘛，现在不降息了嘛，跌一点很正常啦，屁大点事儿。我有没有财经 YouTuber 推荐？我可以多推荐你看看几个，一个是视野环球财经，还有一个是娜娜说美股，还有个阳光财经，还有个老李玩钱。一般我就看这几个。看多了也看不过来。小翠，我觉得小翠她不讲股市，小翠时政财经我以前也看，但是呢，我觉得她的 bias 比较重，就是如果一个财经博主他的政治倾向过于，可能会影响他的那个对，他也是川粉嘛，我觉得他可能会影响他的一些判断，而会可能是立场先行。我觉得，如果说一个财经博主，特别是讲到美股的时候，如果他是一个很大的，比方说是不管是拜登的粉丝啊，川的粉丝啊之类的，可能会影响他的一些判断。我有没有 bias？ 我跟你说，我是一点都不信中药的，但是我会买中成药股票。I don't care， 我也不喜欢马斯克，我也买了特斯拉，还赚了不少。就是怎么讲，想法是一回事，能挣钱就可以买，不挣钱就算了。而且我觉得，就是如果说你谈经济问题的话，那并不是股市谈股市，经济问题是经济问题，
政策问题是政策问题，它并不完全代表股市的发展方向。就是这个股票会怎么走，一个有技术面、有消息面、有政策面等等等等。但你看那个财经博主小丽，你就也是财经博主对吧？他讲的一般就是很大的一些经济问题，不是经济问题，经济选题。我靠，我真的是非常的 careful 的我的用词了。就比方说上他讲汇率是什么。汇率是怎么样受到影响的？他说这个国家的经济支柱是什么？那个国家啊，或者说2024年、2025年世界经济的发展，这是一样的。但是呢，像我刚才说的那几个博主，就是一个是视野环球财经，一个是娜娜说美股、阳光财经以及老李玩钱这几个，他们会几乎每天都会给你更新视频，然后告诉你今天这些热门股票发生了什么事情，今天的财报又怎么样，他又做了哪些操作，他觉得这只股票什么时候收发压力位，他觉得这只股票什么时候现在是否被高估了，他觉得这只股票多少价格他会选择考虑买入等等，这就是比较具体的问题了，你知道吧？非常的就很具体。他也会说一下，就是说比方说某个公司的财报出了问题，或者某个公司吃官司了，比方说前阵子谷歌不是吃了那个反垄断官司嘛，还有 Meta 也官司输了嘛。Meta 之前有个官司说他们明知道你这样会让青少年成瘾，你还是不改，然后赔了很多钱啊。他就是会告诉你这些事件以及他对于这些事件的看法。所以呢，相对更有针对性一些。普通人最好的方法就是定投美术基金、指数基金。OK， 你凶什么嘛啊？有本事自己去拿呀！去给我们猪咪整点猫条。